感谢主，让我再次有机会能够来到江子翠行道会。每次来到这里的时候，我心里面都非常的感动。正是从志华牧师还有丽娟师母的身上，其实我们有很多的学习哈。我们看到这么多年来，他不仅领受了主给他的意象，而且带着弟兄姐妹一步一步的实现这意象。看到这个教会充满了活泼的生命力，就晓得神正在使用它，使用这个教会在祝福许许多多的地方，祝福许多的区域，许多的教会，甚至许多的国家，包括纽西兰。多年前志华牧师带着福音队到我们那里去啊，对我们那里弟兄姊妹带来非常大的祝福。我们这次回来我们也是再一次的邀请志华牧师他们能够再一次能够到纽西兰去，能够成为纽西兰更多教会的祝福哈。我们不论在哪里，我们在主里面真的都是一家人，彼此扶持，彼此带导，让复兴能够临到我们所在的任何地方。阿们。在今年四月，也就是四个月以前啊，我晓得弟兄姊妹应该晓得英国这个著名的威廉王子和凯特王妃哈，还有他们的小王子啊，乔治王子，他们到纽澳地区访问。对纽西兰来说啊，这个王室到纽西兰这是一件大事，因为纽西兰是一个很忠于英国王室的国家哈，他们是英国王室的粉丝哈，始终啊是非常忠于英国王室的国家。在大英国圈里面，那是他们是一个非常忠于王室的这一个纽西兰哈。他们来到纽西兰访问的时候，过去啊，他们其实来过啊，特别是威廉王子来过。不过他每次来的时候都去几个比较大的城市，所谓大城市是以纽西兰的规模来说比较大的哈。第一个是奥克兰，然后接下来是威灵顿基督城哈。啊，通常就去这几个城市。我们那个城市呢，在纽西兰来说就第四大城哈，可是总人口呢14万5千人哈，哇，这江子这板桥这不晓得都几十万人了哈。我们那么14万5千人称之为第四大城，通常啊他不会到我们那个城市去，可是今年例外哈，今年很特别，他们竟然选择来到纽西兰的第四大城汉密尔顿啊。当然是有些原因，因为我们那里有一个体育馆开幕要剪彩揭幕，所以他们来了哈。那当然对那个城市来说是一个大事哈，所以他们来的时候这个城市里面真是大家互相的哈，都提醒说啊，这个要到哪里，在他们要经过的地方，他们要停留的地方，要去欢迎他们啊，或者说是大家要去凑热闹哈。不仅是洋人啊，当然这些的欧裔的啊洋人，他们很兴奋啊，他们要去迎接英国王子跟王妃。其他各族群也是很兴奋的，包括华人。所以呢在那一天四月那天来到的时候，大家透过 LINE ，或是微信，或是其他的我们说现在的智慧型手机里面各样的这种可以联络到人的任何的软件，大家互相通知说我们在哪里见面，然后要怎么样怎么样。大家就是反正是呼朋引伴，都去欢迎啊。虽然我没有去啊，但是呢我很清楚知道他们在干嘛哈，因为透过这些我们就晓得他们到底现在的情形怎么样。所以我从这个 LINE 啊，或者是这个微信等等，就看到他们上面就写到说，哎，你们现在在哪里啦，你们现在在哪个位置啊，然后说，哎，还有几分钟他们就要到了，然后反正就是一条条的消息互相在那里通报，总而言之字里行间都很兴奋，然后我们就看到上面讲说，看到他们来了来了来了，可是呢太远了太远了看不见，有人说，哎，看见了看见了，看见威廉王子。为什么看见他？因为他特别高嘛，而且他的头发没有几根了，所以远远就看见那个闪闪发光的头，就晓得说，那是威廉王子，虽然看不见，可是人那么多，大家的欢呼得很热闹。总而言之就都没有看，就没有人靠近他靠近了他们啊。好了，
反正那天大家就互相通报，然后有没有看到有人拍照片，都是远远的拍哈，啊，或是那个车子经过的时候的拍那么一两张，啊，但是都是有距离的哈。所以我想到说，大家其实虽然去了，大家都没有近距离的接触到哈。可是到了第二天呢，我到教会的时候啊，有个姐妹，她就来跟我说啊。他说：“李牧师，你知道吗？昨天我握到王菲的手了。”哈，我说：“真的吗？”我心里实在没法信，相信得了。各位，我相信从我刚才叙述当中，也晓得说，这么多的人，他怎么可能嘛？靠近都很难了，还说握手哈、啊。所以他说的时候，我说：“真的吗？”其实我意思是说，你别骗我了哈。他说：“你说真的耶，我真的握到他的手。那我站在那里，哇，王菲走到我前面，然后向我伸出手来，就跟我握手啊，我握到他的手了。等等，然后讲啊讲的，我本来想说，你这太扯了吧？可是我跟他讲的时候，他眼泪就掉下来了耶。我一个人撒谎撒到会掉眼泪哈、啊，这个不太可能哈、啊，就表示他等到他没有再撒谎了。”让他说：“我好感谢主，我握到王菲的手，王菲她竟然跟我握手，我好感谢主。我撒谎的能够把主搬出来，那就不叫撒谎了，那是真的啊。”后来发现他真的，因为晚上的电视节目就播出来了耶，你从电视上真的看到王菲来访问我们那个城市的时候。真是就看到有一个华人在他前面，然后他向他伸出手来，就是我们那位姐妹啊。各位，我不晓得如果是你的话，那天是你被王菲握到手，你有什么感觉？说不定半天都不洗手啊，啊，然后把这然后照张相啊，这只手是不是曾经被英国王菲握过的手？当然，可能每一个人对英国的王室的评价都不一样啊，但是对他们来说，对这位姐妹来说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尊荣哈、啊，或是一个很大的肯定啊。被这样的一位我们觉得大人物握过手啊，这样的人实在其实不多嘛哈。啊，一个人能够真的这样的经历，你当然也会就受宠若惊，觉得哎呀，与有荣焉哈、啊。弟兄姐妹，我们是不是我们这一生当中哈、啊，我们也很渴望能够被大人物手握住哈 啊，然后大家就成千上万人在那里，就是你被选中啊，我想您的感觉一定是非常特别哈、啊。但是我刚才讲的这些经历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经历到，对不对？刚才讲说我们觉得很多弟兄姊妹都去啊，那你成千上万的人都去，可是只有这位姐妹、啊、握了她被王菲握到手。那弟兄姊妹，我讲的这个时候我是要跟弟兄姊妹说的是，是的，虽然我们不是每一个人我们都有机会握到我们所谓的大人物元首的手、啊、但是我们却有比他更尊贵的那一位，那位万王之王，那位万主之主，向我们伸出手来，握着我们的手，把我们扶起来，那是我们可以去经历的。只不过有时候我们忽视了，我们不晓得他正这样的在握着我们呢。有时候我们只是看见的人，我们觉得那才被握到。有时候没有看见主的时候，我们不觉得主有什么时候有握过我的手哈、啊。但弟兄姐妹，其实主常常这样的在对待我们，只是我们不晓得，我们没有去注意。今天我要用一段很短的经文，也是大家很熟悉的一段经文，看见主怎么样的来对待我们这些我们信他的人或跟随他的人，他是怎么样的在乎我们。我们来读一段经文，最近我们在如果读QT 的、啊、读经进度，我们在读的是马可福音、啊、我们来读马可福音的第一章，我们先来读29-31节，一起请。他们一出会堂，就同着雅各、约翰进了西门和安德烈的家，他们的岳母正害热病躺着，就有人告诉耶稣，耶稣近前拉着他的手扶他起来，他就服侍他们。我们再来读一遍哈，慢慢的再来读一遍，请。他们一出会堂，就同着雅各、约翰进了西门和安德烈的家，
西门的岳母正害热病躺着，就有人告诉耶稣，耶稣近前拉着他的手扶他起来，热就退了，他就服侍他们。我相信大家都很熟悉这段经文，不知道读了多少遍了，都很熟悉。可是我们今天就从这短短的一段故事，我们来看见耶稣他怎么样的对待那信他或跟随他的人。这小小的故事其实可以说是一个充满爱的故事，我们可以从四方面来看见耶稣他怎么样的爱我们，我们这些蒙爱的人，我们又当怎么样的来回应他的爱呢？我们来看这爱的故事的第一方面，第一个，耶稣很爱跟随他的人。我们一起来说，耶稣很爱跟随他的人。我们晓得哈，耶稣他在呼召门徒的时候啊，特别从马可福音的第一章，我们晓得他呼召的第一个门徒，或者第一对兄弟，就是彼得跟他的兄弟安德烈哈。然后耶稣呼召他们的时候，他们就撇下了，就是他们本来在撒网哈，把的网就撇下了，然后就开始跟随耶稣了哈，把他们的赖以为生的，维持他们生计的最重要的吃饭的家伙都放下来，专心的跟随耶稣了，来服侍主，跟随他。好了，一个跟随主的人，如果按照圣经里面说，跟随他的人哈，凡为我和福音的缘故啊，那撇下我们父母兄弟妻子儿女田地等等等等等等哈，若不撇下这个，就不能够来跟随，或者就不配成为他的门徒。但我们想到说，哇，要跟随耶稣，要服侍主的人，哇，要撇下这些才叫做门徒来跟随主，这实在是一件很大的、很困难的事哈。如果我们真是这样的跟随耶稣，哇，那我们家人怎么办？我们家人的生活怎么办？我们一定会担心这些的事情。可是我们来看到耶稣怎么样的对待跟随他的人，或说顺服了他的呼召，感动才去行动跟随的人，去服侍的人。这里告诉我们，是的，那一天耶稣他在会堂里面哈，我们讲到教训人，分享教导完以后，然后还赶出了污鬼哈。那之后呢，就到了彼得的家里哈。那我们也晓得这段经文讲到说，他就医治了彼得的岳母啊。其实我们看到这点的时候，就想到当年彼得开始这样的去跟随主了，主告诉他说，来跟随我，我要叫你得人如得鱼，记不记得这句话？耶稣说，你跟随我，我要叫你得人，得着许多的人，得人如鱼一样的。可是他还没有得人哈，彼得还没有，我们说他后来是怎么样的，这起来成为一个传福音的大有能力见证主的，我们的布道家也好，福音的使者也好，他还没有这个恩赐还没有发挥出来的时候，还没有得人的时候，现在他出来跟随主了，他的家人反而要先失去了，是他心爱的家人，这是他的岳母，还没有去外面得人，他现在就要失去的家人，那是一个致命多大的一个痛苦，或者一个纠结。甚至不仅他，也许当然别的人在想的时候，彼得你看看，就是因为你跟随耶稣啊，可能有人会想，所以你看啊，你们家人要出了这些事情啊，就会受到他的攻击。然后有些人开始想说，是啊，我没跟随主，还可能没有这样的事情，我现在出来服侍，好像家里面出了这样事那样的事，有的人心里面开始就很纠结了。是的，主知道，他知道我们的光景，知道我们的需要。其实也就在这个时候啊，实际上告诉我们说，耶稣来到了彼得的家里。我们不晓得那一天哈，彼得
在那个安息日，那个时候本来啊，他在安息日在聚会的那天，安息日耶稣在会堂里面在那里教导。那时候彼得在哪里？圣经上没有讲哦，因为我们从刚才这段经文各位看到说，耶稣出了会堂就带着雅各跟约翰进了西门彼得的家，对不对？注意啊，耶稣每次他带门徒出去服侍啊，到任何地方他都是带着谁？带着彼得、雅各、约翰，对不对？可是在这段经文他没有把彼得名字放进去，只讲了雅各跟约翰。换句话说，彼得那个时候不在身边，所以他只带着彼得、雅各跟约翰进彼得的家里。为什么雅各、彼得那个时候不在呢？我们不晓得那天安息日啊，彼得他到底有没有去聚会啊？我们不晓得。如果他有去啊，可能去了以后一散会他就急忙回家了啊，也可能他的聚会到一半也被家人喊着说：“哎，岳母病重了，你赶快回家。”甚至有可能他连今天出门的时候他都出不了家门，因为他的岳母病已经很重了。但是不论怎么样，在散会的时候彼得不在耶稣的旁边。所以我在想，耶稣在散会的时候他看到，哎，彼得到哪里去了？那个时候彼得他到底家里发生什么事？那时候可能还没有人告诉耶稣，对不对？因为是后来进了彼得家里面有人告诉耶稣啊。总而言之，耶稣关心这位现在不在他身边的门徒，所以耶稣就到了彼得的家里，看彼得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在这里我就要说各位，如果我们真是跟随耶稣啊，我们如果真是跟随他，他呼召我们，或说的呼召不是说只有全时间侍奉的人，绝对不是只有这个全职侍奉的人才是耶稣在乎的。所有我们愿意跟随耶稣的门徒，不论全职不论代职侍奉的任何一位，你我耶稣都很在乎我们。他在乎我们的光景，在乎我们的家人，在乎我们心里面我们所在乎的。我们家里我们说家人怎么办？耶稣比我们更爱这些家人哦。所以当彼得跟随主的时候，他家人的事情耶稣在乎的。是的，我们愿意，我们跟随耶稣，我们在乎耶稣，我们在乎神的家，在乎神的教会。那我们的家呢？耶稣在乎我们的家。各位，如果我们在乎神的家，顾念神的家，主更加的眷顾我们的家哦。所以当我们放下一切说跟随主，我们放下也许是时间，也许是我们的金钱，也许是我们生活上面这个跟别家人相处的时间，包括我们刚才在侍奉的时候就敬拜团队的，是的，当他来练习哦，为了要服侍来这里服侍的时候，我相信要舍下他的时间，舍下他的活动啊，轻松的或者是休闲的时间。是的，我们舍下这一切，那我们说哎呀，服侍主真可怜，我们都要撇下这个撇下那个。但主他怎么样的回报这些愿意放下的人呢？他所赐给我们的，或说他要加给我们的，其实远远超过我们放下来的。所以当我们看到耶稣来到彼得的岳母家里的时候，他后来怎么样的医治了彼得的岳母，各位，这对彼得有什么样影响？这对彼得的岳母有什么样的影响，或是有什么样的感受呢？我相信当彼得看见，是的，原来是很糟糕的一件事情，但是耶稣来了使他的岳母恢复了，得医治了，哇，他心中的那个大石头，原来的担心可以放下来了，他的担心成为放心了，使他的跟随主的心智会开始不一样的。这位岳母可能想到说，我的女婿啊，哎呀，我们本来都靠我的女婿吃饭了，就家人生计就靠他了，现在这个傻女婿去跟随耶稣了，把船都撇下来的，哎呀，我们将来怎么办？是的，在这件事情上来看到，是的，虽然我的女婿去跟随他了，但是这位夫子他却顾念我们的家。我相信这位岳母对这位女婿可能是另眼相看了，他跟对了，
他对这位夫子，对耶稣，人家讲说他怎么样的把我的女婿给拐走了，现在想到哇，他真的是弥赛亚，他真的是那位我们所盼望的以色列的拯救啊。所以对这约摩来说，他也会是另外一种的信心的提升。耶稣爱我们，他知道我们的需要，所以就有的时候我们觉得是人生极大的危机，但是有他的介入，危机变成转机。有时候我们觉得非常大的担心，但是我们仰望主，他是我们的担心能够转化成为非常大的放心。我们一起来读一段经文，约翰一约翰福音十二章二十六节，一起来读，请。若有人服侍，就当跟从我，我在哪里，服侍我的人也在。若有人服侍我，我父必尊重他。这里说，若有人服侍我，就当跟从我。所以一个人，我说今天成为基督徒，成为耶稣的门徒，要记得主对于这些跟随他的人，愿意服侍他的人，他说他尊重，而且天父也要尊重这样的人。尊重这个字是一个非常大的，是非常重的一个字哈。我想我们都读过圣经里面新约耶稣讲到说孝敬父母啊，这个或说是在以弗所书说要孝敬父母使你得福在世长寿。孝敬这个字其实跟现在我们读的尊重这个字，它原来是同样一个字，哎，尊敬。天父很尊重这样的人，天父很尊敬这样跟随耶稣的人。各位，今天我们愿意跟随主哈，我们愿意服侍主，天父很尊重这种人。我们常常说哎呀，服侍主好辛苦啊，有的时候我们吃力不讨好，有时候服侍主真的就被误解，有时候就放弃了很多，哎呀，真的好像又没有得到肯定，觉得自己好可怜啊。但这里告诉我们说，若有人服侍主，主必尊重他。是的，彼得愿意服侍主，彼得愿意来跟随主，我们的主很尊重这样的人，很在乎这样的人，因此他的家神是怎么样的来眷顾啊？其实不仅是彼得，各位，如果我们读到后面，我们现在读的是马可福音第一章啊，第二章你会读到耶稣对他另外的门徒就是马太，耶稣呼召马太也就是利未来跟随耶稣，对不对？马太他之前的职业是什么？是税吏，税吏对当时的人来说，我们讲说是列入罪人等级的哈，是很差劲的人啊，是大家不想跟他们往来的人啊。即便他可能很有钱，可是他的形象可能很差，是他们的自我形象可能也很差，也可能觉得哇，在这位圣洁的神的儿子的面前，那他们更没有份了。可圣经要告诉我们说，耶稣经过税官的时候就呼召税吏说来跟从我吧。哇，这一个人可能自己都觉得我这么差的人， 我怎么上帝会要我这种人吗？我信神，我受洗，我不配，我很差，我过去太差了，所以我现在信主了，可能会绊倒别人啊，所以我们很多人反而不敢啊来跟随耶稣啊。可是主耶稣一点都不计较他的过去，说你来跟随我，不仅呼召了他，而且圣经上告诉我们说，耶稣就到了利未，到了马太的家里，跟他们一起的坐席，记不记得？跟他们一起吃饭，所以也引起了法利赛人跟那些所谓的这社会贤达人士哈，或觉得自己我们自以为意，或者自己有很圣洁的人，觉得很不满，你怎么跟这样的人吃饭？你怎么跟这人在一起？你不晓得这些人他们是社会的这样我们是边缘人，要扎宰也好，可能对他们来说这些人实在不配。可是耶稣却不仅呼召了这种人，而且还跟他们一起吃饭，一同坐席，进到他们的家里。各位，对马太来说有什么意义呢？这个可能过去觉得自己很糟糕啊，自我形象很差的人，但是耶稣却来到他的家里面跟他坐席，这对他整个人的信心也好，自尊心也好，形象也好，哇，带来一个非常大的提升。
他发现他有盼望，我这样的人主还是这样的在乎我。所以你想他的跟随主的时候，心里面有一个多大的感恩哦！感谢主，主对待我们任何人愿意来回应他呼召人都是这样子的。后来还有个，我们说一个比马太可能还来更糟糕的一个人，不仅是税吏，还是税吏长，对不对？记不记得路加福音十九章讲到说税吏撒该，税吏长撒该、哦、这个人我们可能说为了要看耶稣，他身量很矮，为了看耶稣爬到树上。当然我详细情形就不多说了哈，为什么爬到树上，为什么人家不让他挤到前面去。当然可能这个人，可能人家讨厌他，他也觉得自己很自卑，没有资格、来看耶稣，只好远远的看，爬到树上看。可是没想到耶稣却在乎他，经过树下的时候说，撒该快下来，今天我要住到你家里去。哇，这么多好人，耶稣没有去人家家，耶稣却到了这个坏蛋，这个人家很讨厌的人的家里面，这个旁边的人很不舒服。可是对撒该来说，哇，受宠若惊是吧？上帝啊，或说耶稣啊，我行吗？受宠若惊的时候，发现上帝仍然接纳他，没有计较他的过去。所以我们看到这个人当遇见耶稣以后，他生命的改变是什么？所以从家里出来的时候，就当着众人面前说，主啊，我也将我所有的一半分给穷人，我若讹诈了谁，我就还他四倍。记不记得他怎么会改变过来？一个人真的遇见耶稣，看到耶稣的接纳，看到神的爱的时候，他整个人的生命开始改变过来，他的观念、形象、他的信心、对神的认识，他开始转变了。是的，我们说是 要改变一个人，到底怎么改变呢？我们看到耶稣是用爱来改变一个人、耶稣在爱中让人深深的体会到他是怎么样的在乎我们。耶稣对彼得和他的岳母他们的家，让我们看见他爱这个家，他爱这个门徒。各位，不仅是对彼得，对你我，耶稣爱你爱我，也爱你的家，也爱我的家。他比我们任何人都在乎我们心里面所担心的一句话，我们跟别人讲可能讲不清楚，别人不太了解，可是主知道我们心里面的纠结，知道我们心里面的担忧，他解开我们心里面那个最大的捆绑，或说那样的不放心，好让我们放心的把自己的家都交给主。所以我们说撇下这个时候，各位，在人看来好像舍了些什么，可是我们却得着了谁啊？我们得到的是耶稣、我们晓得他是我们的一切。所以他后面不是讲到说，凡为我撇下这样那样的，没有不在今世不得百倍，来世不得永生的。我们遇见主，我们所得着的远远超过我们所放下来的。福音不是只有是一个好消息或是一个好的道理，福音是让我们可以去经验的。请你旁边弟兄姊妹说，福音是可以去经验的。是的，这些是让我们可以去经验的，会发生在我们的身上。我们在聚会的时候传讲福音，那我们散会的时候呢，我们要去经验，就活出这个福音来。我们散会不是听到的结束，而是行道的开始，让我们真的去经验是我们所听到的这美好的事情。第二个讲到说，这个故事里面第二方面的爱，就是耶稣他爱我们的方式。从耶稣爱我们的方式来看，他真的是很爱我们每一个人、这里讲到说耶稣他出了会堂，然后进到彼得的家里面医治这个岳母。我们看到其实很短的一个记载，他是怎么样的医彼得的岳母呢？在四卷福音书里面有三卷福音，马太、马可、约翰、马太、马可、路加，前面这三卷书都记载了这一件事情。但是呢，这三卷书讲到这个故事的时候，它里面的词叙述也稍微有点不同。各位，我们晓得四卷福音书
马太、马可、路加、约翰，常常想说，我是为什么 要用四卷福音书来描写约翰，把它整个把它凑在一起，整合起来成为一卷书？那看耶稣的生命就看得很清楚，为什么 要分成四卷啊？当然，我们晓得说，从这四卷当中看见耶稣的四种不同的面貌，对不对？马太福音讲到说，耶稣是君王，好像狮子一般，是吗？然后讲到说，那个马可福音哈，是耶稣他的不断的服侍，立刻马上去服侍，就这个服侍就好像是一个很殷勤耕耘的牛哈。我们从以西结书或从启示录看到那个四活物的面相啊，我们说有狮子、有老鹰、有牛、有人的面相哈。我们说马可福音是像牛一样哈。然后这路加福音讲的人啊，他是人子。然后约翰福音讲到说，从约翰福音看到他是神的，他的神性各方面特别讲的像如飞鹰一般哈。好了，但是马太福音哈、路加福音啊，记载这段经文的时候，这两卷书它的长度啊，马太福音最长，对不对？28章。路加福音第二长24章哈，然后约翰福音21章，最短的一卷就是马可福音。照理说啊，最短的一卷书啊，然后讲到耶稣不断的服侍啊，就很忙碌的服侍，所以记载一些事情应该很精简啊，很精简才对啊。所以记载耶稣来医治彼得岳母的时候，也应该很精简的，就讲几句话就过去了。可是很奇特啊，讲这个故事的时候呢。在马太福音说，耶稣进到彼得的家里，他怎么医治彼得岳母呢？就是摸了他一把，就摸了他一下，他就得医治了，摸了一下。然后路加福音讲到耶稣医治这个岳母的时候，是就斥责那个鬼，斥责那个病，斥责那一句话 就医治了。所以摸一下跟说一句，那两卷书啊，最长的两卷书写的就那么简单。那这个是最短的这一卷书，马可福音说耶稣医治彼得岳母的时候，反而用了比较多的描述。哎，他怎么描述？他说耶稣他近前来，然后呢伸出手来拉着他，然后呢他把他扶起来，有没有？你注意看这段经文。以前我读的时候啊，常觉得对啊，主啊，奇怪，这以前你一方面没有注意哈，但你不太了解其中的意思。后来发现主好感谢你，虽然这卷书是讲的你是很忙碌的在服侍的那一位，像牛一样殷勤的努力的服侍，可是你有这么多的服侍，你的服侍却仍然很细腻。你的服侍不因为有很多很多的事情，就好像哎呀，我们有时候服侍多了哈，很多时候就凭经验了，对不对？哎呀，然后祷告也是，哎呀，祷告这个我祷告多了，这个话好像都已经是一个潜意识，就哗啦哗啦就出来了，就好像自己已经很习惯了，不会太更多的用点心哈。因为有些事情很多，要服侍的对象很多，所以我们就在也许在话语上在行动上就凭着经验，就是好像是反射动作就这么去做了。可是我们里面有多少从心里面发出来的那份爱呢？有的时候我们做久了，好像那起初的爱也没了，好像就是一个责任，该这么做我就这么做了，去按手又去探访可能有的时候就是包括我们的服侍习惯了，可能就觉得只是一个责任而已。可是耶稣在让这件事情让我们看见，他在服侍当中，他对这一位岳母，他是这样的体贴，他来到他的身边，他看着他，拉着他的手，然后把他扶起来。当我看到后来我明白这点的时候，我说主，好感谢你。是啊，你真是知道我们心里面的需要，不是只是扶起来，而且让那个人，让那个岳母，或者说让那个彼得看到耶稣这样的时候，向他说你这么在乎这一位老太太，在乎我们这么卑微的人。是的，耶稣真的是这样的在乎我们每一个人。弟兄姊妹，你相信耶稣也这么在乎你吗？他也这么在乎你的家人吗？他真的很在乎。
其实我们如果读圣经啊，前些时候我像你的 QT 也读到这个马可福音第十章，讲到有人带着小孩子来到耶稣面前，要耶稣摸他们，记不记得？如果你读到第十章，讲到耶稣摸他们的时候，耶稣怎么样的来回应他们的要求？那摸一下啊，就摸一下了，摸头啊，摸好，摸完了，这个责任了了，不是哎。当时门徒反而就说：“哎、啊，这人在干嘛到这里？啊、别在这里打搅了，赶他们。”耶稣很生气，就耶稣怎么样的回应这些来到他面前的人，带小孩子的人来？我们来读这段经文第十六节，一起来，请。于是抱着小孩子，给他们按手，喂他们。我们有时候真是发现，我们本来他只跟他要求，耶稣你摸一下就好了，可是耶稣。在这件事情上，我们看见他抱着嘞，然后呢，这里说按手，还为他们祝福。我们说三轮车跑得快，要五毛给一块，是吧？是我们可能觉得我们只要求只这么多，可是主的恩典，刚才我们唱诗歌，主的恩典是丰盛的恩典，恩典之流的水流是丰富的。是的，常常超过我们所求所想的。是的，所以我们来到主面前，是的，可能我们觉得就这么一点凉气哈，是这么一点。可是主他丰盛的恩典是远远超过我们的凉气能够承受的。所以求主让我们心里晓得，在他里面，他这位丰丰满满的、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怜悯的主，他乐意回应我们这些向他真的把内心的需要在他面前向他仰望的人，他乐意把丰盛的恩典赐给我们呢。真正的需要他知道的，他不仅按照我们的需要，而且甚至超过我们的需要。我前些时候有人请我们去吃饭，到一家餐厅、啊、进去以后，哎呀，也许我在纽西兰待惯了、啊、我都没有遇到这样的热情的接待、啊、一到那个餐厅以后，餐厅当然、那个、就欢迎光临，这是必然有的、啊、然后呢，然后就他把引导我们到那个桌子，一到那个桌、这个座位上，然后就马上、啊、把那个湿纸巾就递上来了。那湿纸巾先把它撕开来，啊，然后呢，把那个纸就露出来。他怕这个他的手不干净，他撕开来以后，然后呢，把它就凸出来，然后我们自己拿哈、啊，然后请先用啊，然后呢，这个。倒杯茶水、啊、然后这个把 menu 拿上来的时候，我们详细的讲解等等等等等等，我先没办法描述当时的那个感觉、啊、哇，我说，当然我现在很多餐厅可能都是这样、啊、可对我来说，好久没有经历到他们是这样的服务、啊、看到餐厅有这么美好的服务，我还没有吃，还没有点，我已经把它加了不晓得多少分了，当然这些东西也不会差了、啊，但总而言之，你发现这样的服务让你觉得胃口都好起来了。然后以后如果吃完以后，将来有人说要请到你到哪去吃饭，我相信这一定是列入我考虑的其中之一，对不对？啊，我想到以前有一家，这家是很不错，我请人家去吃饭的时候，我都觉得不会请错，对不对？有时候请到人家，到时候对服务员的脸孔很难看，你请人家去吃饭都觉得哎呀，很对不起朋友。可是将来我带朋友来的时候，我相信他一定很开心，我带他来一个非常棒的餐厅，这个餐厅让我们觉得很受尊重。各位，主耶稣就是这样的对待我们。是的，他愿意尊荣我们这样的愿意跟随他的人。刚才那位姐妹，我一开始讲到那位摸到那位王妃的手的那位姐妹哈，也许有人想着说，哎呀，什么了不起啊，反正这个件事就只是握到一双手嘛，啊，就人生当中不过有一个特殊的经验而已、啊。可是那位姐妹她说，好感谢主，主耶稣，我好感谢你这么爱我。因为想着说，你不信主的人觉得你讲的什么，这要感谢主啊。然后讲到说耶稣好爱我，有的人就会不理解，对不对啊？可弟兄姊妹，如果你晓得这位姐妹当她被握到那个时候，然后跟我讲的时候，她为什么会流下眼泪，我说这讲这件事讲就讲，开心就开心，她流下眼泪，她怎么会是这样，然后又拼命说感谢主呢？如果你晓得她这位姐妹的过去人生的经历、啊、你就不能不为她感到感恩庆幸
也为她高兴。因为这个姐妹呢，在也是五十多岁啊，她其实是一个单亲妈妈，在她结婚没有多久啊，刚生小孩，还刚生了孩子没有多久，她的丈夫就离开她了耶。所以她从小这个、孩子是她从襁褓当中然后一路拉拔起来的，她不是一个很有学问的人，她不是有钱人，她为了要养这个孩子，她四处打工，有时候打的不止一份工，有时候同时打两三份工的，她是从中国大陆去的。所以在她拉拔这个孩子长大的过程当中，她真是我们说这是常见的人情冷暖啊，然后在他的人生当中遇到许许多让他觉得、啊、很多 很痛苦的心酸的过程。他的孩子他为他这是生的这个所赚的钱就为了要栽培这个孩子，所以后来送他出来留学，让感谢主这个孩子也很努力、啊、然后就他来留学，然后 找到工作、啊、终于现在呢在那里工作也稳定了，然后又留在那个地方，他来探望他的孩子，第一次来、啊，所以他奶奶那边以后，当然他也就听见福音了、啊、看到他孩子信主了，他孩子先信主在我们教会，然后他因此来到教会，他也信主了。他常常每次常常这个跟他分享交通的时候说：“哎呀，我很感谢主，我信耶稣了哈、啊。”可是每次讲完以后，就想说：“哎呀，人生实在太苦了。”虽然他要信主了，他信主了，可是想到他过去的人生，不晓得以后的这个苦难的日子哈。这信仰对他的苦难的日子到底有什么帮助？他也想信耶稣，因为听了这么多美好的福音，他当然要接受。可是不晓得将来还有多少的苦难的日子，神真的会帮助他、在乎他吗？所以，当那一天王妃向他伸手的时候，因为姐妹，你想当时他的感受是什么？你知道当时本来还没受洗。他要过三天以后，那天是礼拜四哈，他是礼拜天准备受洗。主在他受洗之前，给他一份很特别的礼物，让他晓得说：“孩子，你人生的苦难我知道的，是你过去受到很多的羞辱，我知道的，你有很多的委屈，我知道的。”所以当他握到王妃手的时候，他其实他说仿佛耶稣走向他来，然后向他伸出手来说：“孩子，我爱你，我很在乎你。这么多光鲜亮丽的人，我那些洋人也好，华人也好，年轻人也好，挤在前面，没有一个人能够触摸到，但是就这一个在人看来一个中年妇人，很平凡的妇人，王妃却特地就走到他的面前向他伸出手来，因为对他来说意义是不一样的。耶稣知道，耶稣知道他的光景，所以我们晓得当他领受的时候，三天以后的洗礼，我们都可以想象得到他是一个什么心情了。他在洗礼当中，他要分享他的得救见证的感恩见证，他会分享什么了？他想到这年的时候，他充满了感恩。好了，像这样的一位哈，当我们今天也是哈，主耶稣爱我们，他真的知道你我每一个人的需要，不是说每一个人都需要握到什么大人物的手才表示说神爱我们，你我每一个人的需要，什么方式最能够满足我们，最能够安慰我们、鼓励我们、扶持我们的方式，每一个人是不一样的。但是主会用最合适你我的方式来把我们从黑暗中带出来，从软弱中扶起来，他很爱我们。时间关系我没有办法多说，总而言之，耶稣对我们的爱，他爱跟随他的人，他用很细腻的方式爱着我们。当然这个故事里面还包括了因为有人爱这个岳母、啊、告诉耶稣说，第三方面就是怎么样的告诉耶稣说 这个岳母生病、啊、这些人是什么人，这些人身上没有讲他们的名字，但是至少是关心彼得岳母的人。是的，因为有这些人的关心， 为彼得的岳母代求，所以耶稣可以来到这个人的身边，来到岳母的身边。所以地方面的爱是一个彼此相爱的爱。求主让我们晓得弟兄姐妹，我们常常彼此的带到，其实也是彼此的相爱，这样的爱会带来耶稣的爱临到我们的中间。
耶稣透过我们的祷告来到有需要的人的中间。最后一个爱是彼得的岳母，这位被耶稣爱了让他医治的人，他恢复以后起来了。他起来以后做什么呢？圣经上说他起来服侍，如果我们读路加福音就晓得，特别说他就立刻起来，有没有？主对他真的还没有喊他立刻两个字哈，跟路加福音说他就立刻起来。照理人说，哇，他这么重的病啊，肾重很重的热病哈，不晓得是什么样的病，登革热或是什么，当然我不晓得那个时候叫什么了。但是我不想说一个人患了重病得医治了，好歹休息一下吧，好歹恢复需要一点时间休息几天吧。可是他没有，哎，他当时就起来了，然后就开始服侍了。一个深深的明白主爱的人，他会回应主的爱的。但不是每一个人，今天很多人被耶稣爱了以后不见得这样的爱耶稣，就觉得我们读到这个马太福音十九章讲到说，曾经有十个人患大麻风的，记不记得患大麻风的人，然后求耶稣医治，就耶稣医治了这十个人以后，十个人都得着医治了，可是却只有一个人来谢谢耶稣，有没有？其他九个人被我跑到哪里去了？十个人被爱过了，可是只有一个人回应，那个人还是个撒玛利亚人。是的，就是让我们看见一个真的爱被主的爱过的人，让我们学习像彼得的岳母，让我们也来爱耶稣啊。这里没有要求说你要起来服侍，是他自己在爱里面，在感动当中，他起来服侍耶稣。看见这个人他回应耶稣的爱，他也爱耶稣。求主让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你我其实都是被耶稣爱的人，我们在爱中，让我们也学习我们要彼此的扶持，彼此相爱，我们在爱中也来这样的爱耶稣，让我们的服侍不是被勉强的，被要求被规定的说你要起来服侍，而是像这位彼得的岳母说，主我感谢你，你爱我，我真是甘心感恩的来服侍，让我每一个人的服侍成为爱的服侍。所以在这段话语当中，我们把它念一下好吗？我们一起来把这个刚才讲到说，我们跳到第四项，我们跳到第四项来看，蒙恩的人以服侍回应主，大家一起说，不要徒受恩典，而要心存感恩。服侍耶稣也包括服侍跟随他的人，爱的服侍不是出于勉强，乃是甘心乐意。感谢主，今天你要服侍主吗？服侍主就服侍我们周遭的人吧，服侍可能看得见的人。耶稣圣经上告诉我们说，彼得的岳母起来服侍耶稣，还包括跟随耶稣的人呢。所以你我服侍，我说怎么样的叫做服侍主呢？今天如果主给我们机会，在教会里面，不论是在聚会中，不论在散会以后，我们要怎么样的服侍，让我们晓得这一切我们坐在任何一个人的身上，其实就坐在主的身上。让我们做的时候不是被勉强的被要求的做，乃是甘心的做，喜乐的做，因为是坐在耶稣的身上。想到每次服侍这个人的时候，就如同服侍主，服侍那位爱我的主。主啊，你过去怎么爱我，让我也甘心乐意的爱你要我爱的人。感谢主，我相信江子翠教会是一个充满爱的教会，让我们不仅领受主丰富的爱，让我们也是把爱不断给出去的教会。阿们，哈利路亚。我们一起来祷告。哈利路亚。刚才那首诗歌《恩典之流》，我们再一次的思想主在我们身上，在我们生命中有多少的恩典啊！他知道你我的光景，你我生命中真正的需要，他在乎我们，他晓得我们心中的担心，晓得我们放不下的，是他会用最好的方式来帮助我们把不该背的重担卸下来，把我们的担心交给他，
他会成为我们的帮助，我们的医治，我们的恢复。我们的生命交在主的手中，我们人生交在主的手中，我们来跟随他，做他的门徒，这是最有福的人。求主带领我们，从彼得和他岳母这个家的身上看见，他过去2000年前怎么在乎跟随他的人，今天他也在乎你我所有跟随他的人。哈利路亚！亲爱的主啊，我们再一次向你献上感谢。主啊，能够成为你的儿女，成为跟随你的人，何等有福！我们的生命由你掌舵，由你引导保护，比在任何的人、任何的环境、任何的力量的保守下更加的稳妥。你是我们真正的依靠。亲爱的主，谢谢你，今天来到你面前的每一个人，在这样的聚会当中，不仅来到你面前敬拜你，我们也在你面前领受你赐给我们的话语，让我们晓得你多么爱我们。主，愿你恩上加恩，力上加力，对这里每一位来到这里，在这里聚会的敬拜你的人，今天你丰丰富富的赏赐你天上的恩典。这不是世人能够给我们的，乃是你给我们的。主，让我们离开这里的时候，主，让我们是在你丰满的爱里，充足的信心里，抬起头来走你所预备的道路。让我们不仅信心坚定地继续跟随你，让我们可以把更多的人带到这条蒙恩的路上。谢谢主垂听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